就在10月1日，美国政府再度陷入停摆，但这次停摆最致命的不是政府关门，而是一场针对千万普通美国人钱包的健保海啸已经来袭。因为一项加在预算案里的大而美法案，数千万人的健保补贴即将被终止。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每月的保费可能从几百暴涨到上千美元。一个55岁的普通人一年要多付2万多美元。所以，这不是一次普通的政治僵局，这是一场在国会山上发动的针对千万中产家庭的财富劫持。这更是一场将彻底颠覆奥巴马健保格局，并决定你未来10年医疗命运的大变局。那么，在这场两党的豪赌中，到底谁才是那个被摆上祭坛的牺牲品？而我们普通人除了眼睁睁地看着账单飞涨，又该如何自救？今天我们就来解析这场正在你我身边发生的健保之战，搞清楚我们该如何在这场风暴中保住自己的钱袋子和家人的健康。在美国，很多人第一次觉得健保是件负担得起的事儿，是从疫情那几年开始的。那时候，政府推出了一项临时政策，叫做扩大保费税收抵免。简单说，就是政府帮你出一部分健保费，收入中等甚至稍微偏高的家庭也能第一次享受到补贴。很多人每个月的保费从700-800美元一下子降到200-300。那段时间，人们终于有了喘口气的机会。觉得也许这次真的能撑过去，但短暂的奇迹终究要结束。就在大而美法案通过之后，这项补贴将在2026年正式终止，政府不再掏那一笔钱，而账单将重新回到每一个普通家庭的手上。有人说这是回归市场，但对千万美国人来说，这更像是被推下悬崖。凯撒家庭基金会的分析指出，如果补贴取消，全美通过健保市场购买奥巴马健保的平均保费将暴涨114个百分点。114，这不是什么抽象的数字。假如你现在每个月缴400美元的保费，那么补贴一取消，下个月你可能就要掏850。一家4口原本缴1000的，很可能变成2000多。没有人夸张，这就是数据。有些州的情况更极端，比如阿拉斯加、怀俄明，甚至可能涨超过150个百分点。到时候不是每个人都能撑下去，因为这不仅仅是多几百块的问题，这是每个月账单突然翻倍的现实。而最惨的是那群夹在中间的人，55岁到64岁的中产阶级，他们收入不算低，拿不到补贴，但距离退休医保还差几年，又不得不自己掏钱。这群人最努力也最无奈。根据模型推算，一位60岁、年收入7万美元的个人，当补贴取消后，保费将从7000多美元暴涨到将近3万，多出来的2万多几乎是他一年的生活费或孩子的大学学费。你可以想象那是一种什么样的压力。有人要重新贷款，有人被迫退掉保险，也有人开始赌自己不会生病。这样的故事正在全美各地上演。一位来自伊利诺伊的华人妇女在媒体上留言，她说：“我以为努力工作不靠政府就是美国精神，可现在我只是想有一张能让我安心去看病的保险。”她没错，她只是碰上了一个不再补贴她的政府。很多人可能还不明白，扩大补贴终止的背后其实是整个奥巴马健保格局的崩塌。当年奥巴马推动平价医疗法案时，讲的是人人都能负担得起的医疗，但如今这句话像变成了反讽。当补贴消失，健保市场的评价只剩在名字里，真正的结果是贫困者还能靠 Medicaid 撑着，富人有私人保险，而夹在中间的中产，他们既没有资格拿补助，也负担不起市场价。有人说这是市场规律，但说得更直白一点，这是一次向中产开刀的改革。它没有动穷人，没有动富人，而是把所有的压力推向那些还在缴税、还在努力维持生活的人。而政治家们会告诉你这是财政纪律，因为补贴每年要花掉政府数千亿美元的预算。他们说削减开支是为了未来的财政安全。可是你有没有想过，对于一个中产家庭来说，那个未来可能根本撑不到，因为在健保这个游戏里，疾病不会等你。当政策从补贴变成负担，当保障变成惩罚，整个社会的焦虑也在蔓延。
人们开始问：我们缴的税去哪儿了？我们信任的制度还能保护我们吗？更可怕的是，这还只是第一波冲击。补贴终止就像撤掉一道堤坝，堤坝后面还有第二波、第三波的洪水，移民补助的削减、资格审核的收紧，还有那条让所有诚实纳税人都头疼的超额补贴偿还。这一切都还没真正开始。但从2026年起，当人们打开健保市场的页面，看到新的报价时，才会意识到所谓的大而美其实是一场财务灾难的序曲。也许你会想，这只是健保的问题，可当你发现一纸账单能摧毁你的储蓄，一场手术能让你失去房子时，你就会明白，这不只是健保，这是整个中产阶级的生存危机。有人会沉默，有人会愤怒，更多的人只能继续工作，假装这一切都没发生。而在大而美法案的另一个条款里，还藏着一颗更沉默却更致命的炸弹。这次被波及的是那些刚踏上美国土地、怀着梦想来团聚的合法新移民。根据新法，所有在美居留未满5年的低收入合法移民将不再具备获得政府保费补贴的资格，即便他们的收入、资产都符合领取白卡，也就是 Medicaid 的标准，也不行。他们不再被视为有资格获得补助的对象。简单说，哪怕你已经拿到了绿卡，只要来美未满5年，就得自己掏全额保费，没有补贴，没有白卡，什么都没有。这不是技术性调整，这是一刀切的排除。一刀下去，切掉的不是数据，而是无数家庭的安全感。让我们来看一个真实的情景。在加州，有一对华人夫妇刚办完父母的移民，他们花了好几年时间处理文件、等排期，只为让老人家能来这里安度晚年。父母来了，开心、激动，也想着去社区医院做个体检，结果才发现没有保险。他们收入不高，完全符合白卡的标准，但因为居留未满5年被卡在政策之外。他们尝试申请市场健保，一查报价吓了一跳。2位老人每人每月保费超过$1300，一年下来要花3万多。对于刚退休靠子女资助生活的老人来说，这几乎是不可能承担的开销，所以他们只能选择不保。一场感冒拖成肺炎，一次跌倒变成骨折，医院的账单轻轻松松就是上万。你或许会觉得夸张，但这样的故事正在全美各地不断重演。每年有成千上万的新移民父母，刚结婚的外籍配偶，刚获批绿卡的年轻人，因为这条5年规则被挡在补贴制度的大门之外。这5年被称为保险真空期，你可以合法居住、合法工作、合法缴税，但你的健康却不在保障之内。这是什么概念？在一个号称以自由和平等为核心价值的国家里，合法身份居然换不来基本的医疗保障。而最讽刺的是，这并不是第一次发生。早在平价医疗法案诞生之前，美国就存在这样一个巨大漏洞。当时的规定是，居留未满5年的移民不能领白卡，也不能拿保费补贴，结果导致大量移民无保、拒医，甚至因为负担不起医疗而延误治疗。奥巴马上台后，正式看到了这个问题，才在 ACA 中加入了例外条款，只要你是合法移民，即便未满5年，也可以获得健保市场的保费补贴。那一条修正曾经改变了上百万移民的命运，它让刚来美的老人能看医生，让刚获批绿卡的留学生能买保险，那是一次真正意义上的制度进步。然而10几年过去，这个进步如今又被大而美法案亲手抹去。我们不得不问一句：为什么？为什么要把这群最守规矩、最努力融入美国社会的人重新推回无保障的边缘？官方给出的理由是财政压力，减少政府支出，避免补贴资金被滥用。但现实中，这样的政策就像拿着手术刀的人，为了节省纱布费，把病人切得更深。在这5年里，这些合法移民既不能申请白卡，也没有资格获得补贴。他们必须自费购买全额健保或者前岁不保，结果就是保不起的选择不保，看不起病的继续拖。长远来看，这不仅增加了个人风险，也会让医疗系统的压力更大。因为当这些人最终不得不进急诊室时，医院仍然要治，但费用最终又会转嫁到整个社会。表面上政府省了钱，实际上只是把负担转移了，从预算表上转移到每一个纳税人的医疗账单里。
而这个问题对亚裔社群尤其敏感。很多华人家庭在拿到绿卡后，第一件事就是把父母接来团聚。他们希望老人能安度晚年，也希望家人能在身边照顾。但如今，这份孝心反而变成了负担。有的子女被迫帮父母缴全额保费，每年要支出几万美元；有的钱粹让老人家回中国做体检、看病，成了名副其实的双轨医疗。而更多的家庭只能在保险与生活之间挣扎。有人说，美国梦是从一张绿卡开始的，可如今对许多人来说，拿到绿卡不代表安全，而是另一场焦虑的开始。你拥有合法身份，却没有医疗保障；你成为这个国家的居民，却被制度遗忘。更令人感到沉重的是，这并不是一场意外，而是一场选择。大而美法案没有绕过这个条款，它明确的、冷静的结束了那段短暂的例外时期。有人在国会辩论时说，这是回归制度原点，但对那些正在经历病痛、面临现实的人来说，这不是原点，这是倒退。历史有时就是这样讽刺。十几年前，美国用一纸法案修补了一个制度漏洞，十几年后，另一纸法案又把那个漏洞重新打开。所以问题来了，当补贴的门关上，当合法也不再意味着有保障，接下来会发生什么？这些被挡在外的新移民不只是统计表上的一行数字，他们是刚落地的老人，刚拿身份的年轻人，刚开始新生活的家庭。他们正用自己的方式融入这个国家，学英文、找工作、缴税、做义工。可在健康面前，他们被告诉你还不够资格。你可能以为这场健保改革的风暴只会伤到那些需要补贴的人，但其实大而美法案的第三波冲击打得最狠的正是那些以为自己做对了的人。有人叫它漏洞清算，也有人说这是中产阶级的诚实税。先从钻漏洞者的末日说起。在过去的制度里，美国政府为了让更多人买得起保险，设立了保费税收抵免，简单说就是健保补贴。但这笔补贴是根据你的预估年收入来算的。每年报税时，政府会重新核对你实际的收入，看看你是不是拿太多补贴。如果多拿了，理论上应该要还。但这里有个漏洞，为了避免太多家庭陷入经济困境，法规设定了一个偿还上限。也就是说，就算你多领了几千甚至上万的补贴，只要超过上限，你也不用全还。这个上限对中低收入家庭来说是一道安全网。于是有人开始钻空子，他们在报健保时故意低估收入，少报几千块，甚至少报一半。反正到最后，就算被查出，也只需要还一小部分。这成了某种公开的秘密。但从2026年起，这个时代要结束了。大而美法案明确规定，取消所有超额补贴偿还上限，无论你多领了1块还是1万块，统统要全额偿还，没有例外，没有缓冲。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任何一个报税的误差都可能让你面临巨额债务。假设你在申请健保时预估年收入是5万，实际报税却达到6万，这1万的差距可能让你需要退回数千美元的补贴。更惨的是，这笔钱不是慢慢还，而是报税时一次补缴。对许多中产家庭来说，这无异于雪上加霜。有人本来就被高涨的生活成本压得喘不过气，现在一纸税单就能让他们的预算彻底崩溃。这就是钻漏洞者的末日。但真正的悲剧在后面，因为这项政策并不只惩罚钻空子的人，它同样惩罚诚实的守规者。很多人以为只要诚实报收入，照规矩申请就不会出问题，但大而美法案让这种信任变成了一种奢侈。根据新法，只要你的家庭收入超过联邦贫困线的400%，你将完全丧失所有保费补贴资格。注意，是完全，不是减少，不是打折，是没有。听起来像是高收入群体的事，可别忘了，联邦贫困线的标准低得让人难以置信。以2025年的数据为例，一个4口之家400%的贫困线大约是12万美元，听起来不少，但这是在税前，扣掉联邦税、州税、社保，再加上房租、学贷、孩子的托育开支，实际可支配收入可能只剩一半。这样的家庭突然发现，因为多赚了几千块，他们不再有资格拿补贴，保费瞬间从每月500-600暴涨到1500甚至2000。
1年多出来的开销可能高达2万美元。换句话说，你努力工作、升职加薪，结果换来的是一份让你心脏痛的保费账单。这不是夸张，这就是制度的逻辑。在数据表上，它是公平的，多赚就少补贴。可在现实里，它是荒谬的，因为它让努力一点的人变成最先被惩罚的人。这种情况被经济学家称为补贴悬崖在崖的这一边。你享有补贴，保费可负担，跨过那条线，一切消失，没有人给你缓冲，没有人帮你分摊。这种制度像极了一场考试，你每多得1分，就离掉入陷阱更近一步。有位住在德州的亚裔小企业主这么说：我原本不怕辛苦，1年多赚几千块，本来该开心，结果报完税，发现明年保费要多2万。我那一刻觉得，这不是奖励努力，而是在惩罚努力。这不是个案，而是趋势。越来越多诚实报税、依法缴费的中产正陷入这个看不见的陷阱。他们没有钻漏洞，没有逃税，只是照制度走，却在制度里被榨钱。更讽刺的是，那些曾经钻漏洞的人，至少知道自己在赌，而守规的人甚至不知道自己已经输了。当制度把诚实变成风险，把规矩变成惩罚，这不只是健保的问题，而是信任的崩溃。人们开始怀疑这个国家是不是只奖励会算计的人，是不是只有报少一点的人才活得轻松，是不是诚实报收入反而成了一种愚蠢。这样的怀疑比任何政策都更具破坏力，因为一旦人们不再相信制度，整个系统就会开始瓦解。大而美法案的拥护者说这是公平，谁该缴就缴，谁该还就还。但现实是，这种所谓的公平忽略了人性，忽略了生活的复杂。收入不是线性的，生活不是静止的。一个家庭可能因为临时兼职、一次奖金或短期合约就被推过那条贫困线。可制度不会管你的背景，只会冷冰冰地说你不再符合资格。结果呢？那些想努力的人不敢努力，怕多赚一点就失去补贴。那些诚实报税的人开始学会隐藏，怕透明就意味着惩罚。在美国，几乎所有重大政策的争论最终都会回到一个地方——国会山。那里不只是制定法律的地方，更像是一座巨大的战场。而在这座战场上，健保就是最常被拿来开战的武器。当联邦政府因预算协议破裂而陷入停摆时，外界看到的是关门的政府部门、无心的联邦员工、被延后的公务项目。但在幕后，真正的争夺不是钱，是理念。两党对健保的分歧几乎是美国政治最深的裂痕之一。对民主党而言，奥巴马健保不只是一项政策，它是一个时代的相纸，一段政治遗产，更是一场关于社会正义的信仰。2010年，当巴拉克·奥巴马签下评价医疗法案 ACA 时，他说了一句话，让每个美国人都有机会得到医疗照顾。这不是慈善，而是权利。这句话成了民主党10多年来的核心信念。所以，当大而美法案出现，当补贴要被削减，资格要被收紧时，民主党的反应几乎是本能的：不行，这是底线。对他们来说，继续扩大补贴不只是为了帮助低收入群体，更是为了守住全民医疗可负担的信念。这是他们的政治招牌，是选民对他们的信任基础。民主党的领袖在国会辩论中这样说：如果我们放弃补贴，那就等于告诉全美国人民，健康只属于有钱人。他们知道这场博弈不只是关于预算数字，而是关于价值排序，是要保财政平衡，还是保人民的健康。于是，在每一次预算谈判中，民主党都坚持延长 ACA 补贴不能动，低收入移民补贴不能砍，白卡减免条款必须撤回。这不仅是政策的防守，更是一场道德的自我辩护。他们相信政府存在的目的不只是管账，更是守护人民的底线。这种信念在很多普通人心中也引起共鸣。有人说，我不是支持民主党，我只是怕有一天生病看不起医生。对这些人来说，健保不是政治，而是生活。但在华盛顿，它却偏偏成了最政治的事。然而，在另一边，共和党的立场同样坚定，甚至可以说是激烈的反击。他们的核心诉求很简单：政府花太多钱了。在共和党眼中，奥巴马健保就是一场政府过度干预的实验。补贴越多，赤字越大，政府越强，市场越弱。最终的结果不是让医疗更便宜，
而是让整个系统陷入通胀与浪费。他们强调个人责任，你要买保险，那是你的选择；你要健康，那是你的义务。政府不该替每个人买单，更不该让纳税人为别人的选择买单。一位共和党参议员在辩论时这样说：如果政府能决定谁该有保险，那下一步政府就能决定你该活多久。这句话虽然听起来极端，但却正中共和党选民的情绪。他们相信自由市场的力量，如果让保险公司竞争，价格自然会下来。如果人们对健康负责，医疗资源就不会浪费。所以，当民主党坚持要把 ACA 补贴写进预算时，共和党反手就是一句：这是财政绑架。他们认为民主党用健保政策挟持了整个国家预算，逼政府继续撒钱，无底线的扩张福利。对共和党来说，健保问题不是谁该被照顾，而是政府该管多少。他们相信市场而不信政治，他们宁愿让市场决定价格，也不愿让国会决定命运。但问题是，市场从来不会温柔。当补贴消失，价格暴涨，市场的自由就成了某些人无法承担的残酷。共和党知道，但他们依旧认为这才是真正的公平。于是，国会陷入了典型的囚徒困境。双方都知道，如果妥协，国家会更好，但谁也不想先退一步。每一年的预算谈判都像是一场赌局。民主党说要钱可以，但补贴必须保留。共和党说要补贴，那就别想通过预算。就这样，谁也不让，时间一拖再拖。当协议过期，政府就自动停摆。表面上这是政治事件，但实际上它是一场巨大的连锁反应。几十万名联邦员工被迫放无薪假，国家公园关闭，护照办理延迟，退税时间被推迟，低收入家庭的食物补助、儿童营养计划、退伍军人福利都受到波及。这场停摆看似是华盛顿的角力，但最终承受痛苦的永远是底层民众。他们不关心谁赢谁输，只在乎我的健保费什么时候会变贵，我的补助什么时候会断。可在这场游戏里，他们根本不是玩家，只是筹码。有记者问过一位因停摆而失业的政府合同工：“你怎么看这场政治斗争？”那人笑了笑说：“他们在争道德，我在想晚餐。”这句话或许比任何政治辩论都真实，因为在华盛顿的权力游戏里，道德往往只是旗帜，真正被牺牲的永远是现实生活里的人。回到2009年，那一年美国刚走出金融危机，失业率高企，医疗成本居高不下。在那个时代，生病不仅是一件痛苦的事，更是一场经济灾难。数据显示，当时每年有超过6万个家庭因为医疗债务破产，生不起病成了普通美国人的共同焦虑。于是，巴拉克·奥巴马以一句简单的口号点燃了全国的希望 ：Healthcare for all， 全民健保。2010年3月，平价医疗法案正式签署成法，这是美国数十年来最重大的社会政策改革。奥巴马在签字那一刻说：“今天我们向历史迈进了一步。”让每个人都能有尊严地去看病。ACA 的核心理念有3个：第一，扩大医疗覆盖面，让更多美国人能买得起保险；第二，降低医疗成本，防止保险公司无限制的涨价；第三，禁止歧视，保险公司不能再因既有疾病拒保。短短几年内，这项法案让超过2000万美国人第一次拥有了医疗保险。对低收入家庭、单亲母亲、自由职业者，甚至新移民来说，这是改变命运的转折点。一位来自德州的女士曾在 CNN 的采访中哽咽说：“我终于不用再为了孩子的药费和房租做选择。”这就是奥巴马健保最初的意义。它不是一场完美的政策，而是一场让人觉得国家在乎我的尝试。但理想与现实之间永远隔着一张账单。随着时间推进， ACA 的问题逐渐浮现，保费上涨，补贴开支飙升，行政流程复杂，成了反对者的口实。有的保险公司退出市场，留下的少数公司反而垄断定价。到了2017年，部分地区的保费比法案初期翻了1倍。所以，奥巴马健保是一场成功的改革，也是一场注定会被争论的妥协。15年后，一场名为大而没法案的新计划打着优化的旗号出现。官方说法是，我们要让健保系统更高效、更公平、更永续。
乍听之下，这像是一场针对旧制度的外科手术，但深入看下去，你会发现它更像是一场连根拔起。因为这部法案几乎动摇了奥巴马健保的根本精神。美国的医疗体系本质上是一条政治轴心，民主党和共和党每一次关于预算、补贴、法案的谈判，都在无形中决定你下个月要多掏多少钱。这一次的大而美法案正是最好的例子。它的每一条修改，每一个删除，都和你的医保账单直接挂钩。从保费到补贴，从资格到报税，没有一项是中立的。根据最新的皮尤研究中心民调，63%的共和党支持者，80%的独立选民，93%的民主党人都赞成延长扩大保费税收，抵免这项补贴。这代表什么？代表无论立场如何，绝大多数民众都在说同一件事：我们付不起了。当民意达到这样的压力临界点时，政治的天平就有可能发生转向。所以你要学会盯紧国会，不只是看谁在辩论，而是看他们的辩论会让谁的生活变难。每一轮预算谈判，每一次临时拨款法案，每一场政府停摆危机，都是你口袋里钱的晴雨表。你的健保不只是保险，是政治的延伸。关注它，不是因为你爱政治，而是因为你的生活被它绑架。当政策变动频繁、资讯混乱的时候，你最需要的不是一份厚厚的文件，而是一个可靠的人。那个人就是专业健康保险经纪人。很多人听到经纪人就觉得贵，觉得麻烦，但事实上，大部分经纪人的报酬来自保险公司。你不需要多付1分钱，却能得到量身定制的建议。他们懂政策，懂税务，也懂系统漏洞。他们知道怎么报收入不踩线，怎么选保险最划算，甚至能帮你避开那些自动续保陷阱。特别是对移民家庭、新创业者、自雇族来说，一个有经验的经纪人能帮你少走3年弯路。同时，别忘了主动更新资料。每年健保市场的开放投保期通常在11月到1月之间，这期间你必须主动登录系统，更新收入与家庭状况。如果你什么都不改，系统会自动续保，但注意，那是根据旧资料的续保。一旦你的实际收入上升，补贴会自动减少或取消，结果在报税时，你可能要一次性吐回全年补贴金额。所以别偷懒，每年投保期就是一次自我审计。更新资料不只是维持资格，更是保护自己。有时候政策不是为你设计的，那你就得学会绕过它。我们来看3条具体可行的生存路线。第一条，团体健保。如果你是自雇人士、个体户，可以考虑成立一间小公司，只要有至少2名 W2 全职员工，就能以企业身份申请团体健保。这类保险的好处是，保费比个人市场低，保障内容更稳定，而且更不容易被涨价。对于夫妻创业、家庭生意、小团队创办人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实用的 B 计划。第二条，寻找提供健保的雇主。这听起来像废话，但在变局之下却是现实策略。越来越多的中小企业、连锁商家，甚至科技新创开始将提供健保当作吸引员工的福利之一。如果你原本是自由职业者、兼职员工，不妨重新评估工作形态。有时候，一份带健保的工作比一份高薪但没保障的合同更能让你睡得安稳。第三条，调整收入预估，这是许多人最容易忽略却最关键的部分。健保补贴的核算基础是你预估的年收入，如果预估太低，政府认为你不诚实，可能取消资格；如果预估太高，你又会失去补贴。特别是对新移民家庭来说，务必要让收入稳定在联邦贫困线以上，因为低于门槛反而会被踢出市场补贴体系。所以正确做法是与税务师或保险经纪人一起计算，预留浮动空间，不让自己踩红线。这里有个小技巧，部分州允许你在年度中途更新预估收入。如果你的收入突然下降，可以申请额外补贴。这样的机会1年只有1次，别错过。在很多人眼里，健保只是医疗制度的问题，但实际上它是美国梦最根本的支柱之一。因为美国梦的核心不只是赚钱或成功，而是相信只要努力就能过上体面、有尊严的生活。这个信念的前提是，你不会因为生病而破产，你不会因为贫穷而被拒之门外。
你不会在急诊室里看着账单，问自己活下去值得吗？当健保不再能保健，当病痛变成财务的陷阱，当最基本的身体安全感都被剥夺，那个梦就不再是梦，而是一场考验生存的游戏。这场考验不是抽象的，它发生在每一个工薪家庭、每一个移民家庭、每一位自由职业者的生活里。有人选择放弃治疗，有人被迫辞职去获得白卡资格，有人为了孩子能有保险，爆出低收入，冒着补税风险。这些故事从来不在国会的辩论里出现，但却是美国的真实日常。在大而美法案的框架下，这些考验会变得更加残酷，因为它不只是政策的调整，它是在重新定义谁配拥有健康，谁不配。而当一个国家开始用经济能力来划分生存权，它所崩坏的不只是医疗体系，更是社会信任与公平的基石。走进美国的任何一座城市，你会发现两个世界正在越走越远。一边是高楼林立的企业医疗中心，私立医院里的 VIP 病房、个人专属医师和基因定制的健康管理计划；另一边是低收入社区里拥挤的急诊室、排长队的免费诊所，还有那群在 GoFundMe 上为手术募款的普通人。这就是所谓的两个美国：富人有选择，穷人只有等待。有钱人买的是时间与机会，没钱人买的是侥幸与延迟。而在这场健保变局之后，这个鸿沟会变得更深。高收入者依然能透过企业团体保险、私人医疗计划，甚至离岸基金来维持保障。中产阶级却被迫面对飞涨的保费，要在缴保费与缴房贷之间做选择。低收入移民更是陷入保险真空，前5年不够资格，后5年又负担不起。这不仅仅是金钱的差距，更是一种生命机会的分化。哈佛公共卫生学院曾做过一项研究，显示收入最高的1%的美国人，其平均寿命比最底层的1%要长14年以上。14年足够让一个孩子长大成人，也足够让一个父亲等不到他的退休金。所以，这不再只是健保的问题，而是整个国家平等理念的崩塌。当一个国家不再保障每个人最基本的健康权，自由也就失去了意义。因为真正的自由不只是选择的自由，还包括不被命运压垮的自由。也许有人会说，政府的停摆终究会结束。没错，某个凌晨，国会会达成协议，新闻跑马灯会报道，政府重新开门。但那又怎样？对联邦员工而言，也许薪水会补发，但对那个刚缴不出保费的家庭，对那位等待手术的病人，他们的停摆还在继续。健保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才刚刚开始，它拷问的不只是政府的效率，更是这个国家的良知。它让我们不得不问：当我们的健康被绑上政治的赌桌，我们还有选择吗？我们或许能投票，能发声，能游说，但最终的现实仍然残酷。每一次立法，每一项预算，每一个延期，都在决定谁能活得久一点，谁能病得起。而这一切的背后，潜藏着对美国梦最深的拷问。这个梦从移民的脚步开始，从一代又一代人相信努力就会有明天的信念延续下来。可如今，当医疗变成特权，健康变成负担，希望变成奢侈品，那个梦还算是人人可及的梦吗？或许美国梦并没有消失，它只是被重新定义了。它从只要努力就能成功，变成只要你有钱就能健康。而对那些仍在努力、仍在挣扎、仍在缴着那张昂贵保费的人来说，他们不是美梦，只是梦，被现实按下了静音键。最后，我想留下一个问题：当我们谈健康的时候，我们其实在谈尊严；当我们谈保险的时候，我们其实在谈信任。而当一个国家连这2样都无法保证，那么它所标榜的自由与平等还能成立吗？这不只是健保的未来，这是一场关于美国梦将走向何方的终极追问。而这个答案不会出现在白宫，也不会出现在国会山，它藏在每一个被账单压垮的家庭，每一张为健康奔波的脸，还有你我心中那个仍不愿放弃的信念里。